铁匠大叔，哎，我这个挖掘机的钩子，你能帮我打一把剁刀吗？能打。好材料还得配好铁匠呀。哎，你这个吧，啊，一个手料能打俩。哦，哎，行，待会儿您给我安排吧。好，给你喝炉子去了哈。好，开始煅烧，加点炭。对，这个货估计不好烧吧，大叔？都得烧，好烧难烧得烧啊，这个忙都得给人慢。哦，要干好，烧好。是啊。大叔的理念很好哈，要打咱就打好。对，听说您这是第5代铁匠了是吧，大叔？第5代铁匠。哦，张家铁匠炉在咱们沂蒙山区也是出名的。哦，开始锻打，这个料子怎么样，大叔？哎，好了。哇，再次煅烧。像什么样的料子找你加工都能加工成这个，大叔？能打，你放心吧。哎呀，大叔您干多少年了？干30多年了。30多年的老铁匠了。哇，太厉害了！人家都说打铁还身自身硬啊。对，大叔是真是很硬啊。打铁得要自身硬。烈焰呀！这个钢真厚实啊！哎，这钢硬啊！这是挖掘机的抓钩，那了得嘛，这钢。那可是好料还得配好铁匠呀！好料配好铁匠，开始。趁热打铁。再次煅烧。对，3火2火不成功，打刀费事啊。是啊，百炼方成钢呀，是真金不怕火炼，好铁不怕百折。对，看看。是啊，进行。好。哇，这个刀坯子立马成型了。你成型了吧？太厉害了，大叔，能化腐朽为神奇呀！刚才的一个抓钩呀，瞬间成为了一个刀坯子。对，马上我们寒光闪闪的剁刀马上就要好。再次煅烧，北电成钢。是，你可别功夫不行啊。好，小伙子，哎，咱这个刀也都行了，我给你打磨成烟火了。好嘞，给你做把。哦，现在弄个把是吧，大叔？人家都是用铁打，你怎么还焊呢，大叔？你这个嘛，啊，你是95号钢啊，你任何铁匠炉给你弄不了，必须得用铁把能弯过来的。哦，这样的。哎，这些人不焊把的，都是农人的，他没有正好的钢号。不焊把的话，容易断是吧？对，他这个弯你拿不过来，一拿包下就断了。哦，这95号钢是吧？哎呀，高号钢最好的钢了。哦，我以为你说95号汽油呢，吓我一跳。这是大叔的焊工和锻打工艺齐名啊！我会焊，咱这安全第一嘛。你那个把你不能漏人呀，你给你不焊好弄好，一卡掉了不耽误人事嘛？必须得给人干好。哦，这就焊上了。焊上了，好，给你磨上了，小伙子。好。你这个大刀咱得见火了哈。行，大叔。好，这个大刀开始见火。见火就是说的淬火吧，大叔？对。好，哇，这个淬火呀是最重要的一步，是吧？那是关键呀。哦，你说这个刀能削铁如泥吗，大叔？那你放心，看铁没治了。哦，还得烧透它，得烧匀火，烧好才能见好火。哇，这不是咱烧锅，常装财物都能喝炉子的钱。这有说法的是吧？哎呀，这个炉子可是发财的炉子呀！发财的炉子。呀，哇，呵，真好，烧红的铁，烧红的呀，裂了吧？哦，刀刃，这个不刚用的刀刃啊，你喝了，点完火了。大叔真是精工细作呀！哦，这个做刀还得磨，煎完火了还得磨一遍。对，哇！
磨刀也是技术呀，大叔。那磨不好的话，用卷叶是吧？对，哇塞，磨不好它不快，上上班。哦，这还得上把。你不上班能管吗？这都是老式的那种。对，这个刀是吧？哦，这个把几千年的传统了。是，这都是从以前流传下来的那种老式做法，是吧，大叔？对。做刀还得是你呀，大叔。那是哟。那这个不是废的，真的能好了。你这百年手艺的传承呀，不是一朝一夕的呀。对，你看看啊，看看。哎呦呵，拿个过来。好，我给你看看。真行吗，大叔？那这个能容易吗？哦，看看是铁的吧？哎呦，你看看，这不是方管吗？我的天哪！我给你看看。哎呦，我的个老天爷呐！你看看，哇，大家看看哈，深深的一道痕。你看刀没事吧？哎呦，真的呢，这个刀一点事都没有。大家看一下哈，真的是这样的。那平时剁个骨头、剁个排骨啊，那太厉害了，大叔。看东西，看钢筋都行，别说骨头。哎呀，给他用。谢谢大叔哈，大家看一下哈，这是30块钱找大叔打的一把好剁刀呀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